茄炒丝瓜的做法。汤汁红艳，丝瓜翠绿，番茄味加蒜香，下饭。双引号，丝瓜一根，番茄一个，花生油适量，蒜片适量，干红椒两个，八角两个，盐适量，蚝油适量，一蒜片，八角，干红椒，二番茄一个，去皮丝瓜一根，三番茄切块，丝瓜切滚刀块，四适量花生油烧热，五蒜片，干红椒，八角放入炒香，六番茄丝瓜放入，七适量盐和蚝油，丝瓜不易入味，故盐放得早一点儿。八大半碗开水煮一会儿，九汤汁浓稠关火，十成品，十一成品。